哎，等等等，我咧讲了，莫走啦！啊，快点去！啊，组长哎，啊，你若即马才来啦，咱太太安尼汹汹走出去啊啦！伊走出去啊！我唔是叫你甲缀予条，哪有走去啊？啊，我得，伊为倒去走？啊，迄边，伊穿一件灰色的针织外套，啊，一个米色的长裤。 妈，你可在伫这里哭了？紫薇，我看到恁爸，我真正看到恁爸。你看到爸？我伫对，我来不看到。我唔知啊，我拄只还滴尿，还滴尿，还是无尿掉。紫薇，你紧爸爸妈，找恁爸爸，紧紧紧！等等，恁爸，你的脚受伤啊，爸无伫家，我先带你倒来高雅来。我怕了，我要去找恁爸。 我袂去找恁爸，紫薇，紧紧！爸无伫家啦，紧来，赶紧跟我转来。哎，干阿早一步过走去啊！妈，等你小春若是转来。 你嘛知影小春的个性，伊若是知影哦，你拄着一个亲像爸的人跋倒受伤，伊绝对搁要找找了。妈，嗯，啊，你是安怎？哪会受伤啊？啊，我今日照顾别人的时阵哦。 我说你跋倒啊，那是无说伊跋倒，是安怎会爱减一卡？啊，另外一卡嘞？啊，都减一卡会啊吼。啊，都安怎啊？陈小春，你即马是安怎啦？啊，你是回来哦，第一日干嘛骗？因为恁两个人做伙串通要骗我。我哪有骗你啊？ 哼，国公无，好啦，我讲啦。爸爸，不要紧。啊，都我今日哦，伫病院看到一个人，甲恁爸爸真会哦，生作足神诶，啊，所以我又过来啊，好啊，我不爱听。诶，小春，小蛋姐啦，啊，是你家己要问诶，我即摆要讲，你阁不爱听。我甲你讲，真实诶。 迄个人哦，甲恁爸爸真会，生作有够神诶！妈，我昨昏加班到真晚，拢还未困。我真正足忝诶，拜托你帮我刷，莫阁讲着迄个人诶名，好无？廖尊公，无恁爸爸敢会有你？你是为石头起内底蹦出来诶哦？差不多啊，我还未出事，伊就离开啊。我到即晚，我嘛无看过伊，我无爸爸爱，无互爸爸抱过，我无互爸爸照顾过。 这到我为着到内底蹦出来，有啥物无共款？你是在讲啥？总共一句，这世人哦，我唯一的愿望，就是找着恁爸爸，我会一直继续找，找着伊倒来为止。妈，我拜托你莫阁戆啊，好不好？这个人伊早就歹伫咱啊，啊若无想做这二十八年，伊从来毋捌倒来看咱。
所以妈，我拜托你，你莫阁安尼死去去找伊。你大概拢因为安尼，把家己抹到受伤。我看你安尼，我真正足生气，我嘛足惊的。因为我烦恼你是不是因为安尼，把家己连性命拢抹无去啊？小川，妈妈知影你会烦恼我，啊，不过你敢知影，我甲恁爸爸有约束的。伊答应过我，伊讲伊要趁钱，回来为我办一个足大的婚礼。伊绝对会讲话算话。有够啦，妈！这个人伊若真正讲话算话，伊早就回来啊。伊答应你代志，伊无一件做甲到，伊只是予你一张美梦。还可有一卡，你到今个唔敢等，了去破手指。了，这人伊都无去安尼，伊消失，甲连一个人影拢无。参像这种这么无负责任的人，你等伊二十八年，到今个无到，敢要继续等落去？小春，妈都已经心情无好啊，你要再讲话，甲刺激啊？我唔是要刺激伊，我只是希望伊即马把事实看清楚，莫管你讲我等落去啊。哥，你想一定嘛甲我同款对无？你对这个人根本就无感情，那呢，咱就让迄个人伫咧咱的生活消失，咱莫跟我妈继续安尼等落去啊！陈小春，什么这个人、那个人，伊是生你后面让你性命的人，你要叫伊爸爸？我不爱，我不爱就是不爱，我一出世就无爸爸，较早无，今嘛无，未来嘛无，因为我的爸爸早就伫咧二十八年前，伊放生你，放生了这个家。我是要叫啥爸爸？无你家己早就该死啊！就算讲你无记过伊，我嘛不准你安尼讲你爸爸。小春。紫薇，回林姐姐，妈，在江公，我徛伫遮，你想啥？无。无。哎呦，你是不是想要穿这新娘衫、披婚纱？无啦，我无想要穿新娘衫、披什么婚纱照，咱顶去结婚就好。来，笑我。来。虽然讲这卡手指真简单啦，阿妈真良工，啊，不过说是代表我对你的心路也够爱。从今麦开始，我就是你的人啊。一世人，我一定让你过了幸福啊。咱两个嘛，永远孤孤单单，别条街闹，永远拢袂分开。伤痕是真是因为着要救我才受伤的，一直留到今嘛。啊，什么人留到今嘛？我要甲永远留掉的，因为这是我爱你的证明，也是属于咱两个爱的记号。这回会当拄到你。真正是我这世人上幸福的代志，我爱你。
知影，恁爸爸是一个为着我会当无顾家己性命的人，伊哪有可能把我放下？伊手的伤痕，都是我甲伊相爱的证明。我相信你一定是有不得已的苦衷，对不？不过，你到底是发生什么代志？想做你到今嘛也袂回来，敢知我天天等你？到底人在哪里？啊，你的面怎么弄水啊？你小朋友在哭哭啊？这是好暗的啦，像跟你小朋友哭哭。哦，所以你无哭，是妈哭。妈哭啊？嗯吗？你去。上个月对迄个人你放袂落。其实你讲了无唔对，我确实对咱的爸爸一点仔印象拢无。啊，毋过妈无共款啊，伊是真正甲爸生活过，等你妈过，因两个人感情一定足深的，所以才一直咧等待爸回来。啊，毋过妈为着这个人浪费伊的青春，嘛因为安尼伊爱母兼父职照顾咱遐妹啊，所以趁无啥钱，你着牺牲你家己无啥读册，为着要我读大学。我大概若伊想到这，我着感觉就对不起你。你甲妈拢是我的亲人。我为着恁牺牲做一个念头，我嘛甘愿啊！而且我嘛会使理解妈的心情啊。今仔日这件代志哦，若是发生我甲董宇身上，我嘛一定等你。你哦，你甲妈真正拢是恋爱脑的。你安尼讲，敢讲你都唔是？我绝对唔是，因为我是人间清醒，我甲你无共款。我才不会谈恋爱嘞！我被老姐说做老婆婆，哦，你还有董宇，还有恁的囡仔，知道了。哇！我甲董宇拢还未结婚，你就咧笑笑，你是哪会注意啊？我做你卖生啊！未歹嘞，你甲我打水果，气消。我本来就无咧生气啊。是是是，你无咧生气，你只是袂爽尔。那安尼，咱就把这袂爽等伫咧遮打打的，明仔又可是全新的一天。沈小春，你等伊以后袂使阁对妈发脾气啦，答应我。我答应你，阿姆哥哥，我拄只走伤久哦，脚就酸个，哎，我等去。你拢已经几岁啊？你敢要我爱我袂？我不爱，你干的小气鬼！没有干啥，你干啥？你干啥？我不爱！好啊，我想停啊！你不爱。